美国著名的救援狗节目公布了今年的比赛结果，一只名为卡彭的比特犬成功获得了最佳救援奖，为它的动物保护组织争取10万美元的奖金。美国救援狗节目从2018年开始举办，主要的目的是提高民众对救援和领养动物的醒觉意识，提倡领养宠物而非购买。参赛狗狗全都是救援而来，他们都会在这一场赛事角逐最佳耳朵、最会说话、最佳偷懒狗狗、最佳打呼声和最佳接球等可爱的比赛项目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卡彭除了获得了头奖，也拿下了最佳打呼奖。根据美国爱护动物协会的数据，美国每一年大约360万只动物进入收容所，其中39万只狗安乐死。Can you believe that? With the